你不如进去坐会儿吧。你清晨造访，有何要事啊？押船的官兵找到了，现在何处？我听说唐家老号也被解封了，可不可以交由我处置？你醉成现在这个样子，我如何信你说的话呀？小明参见郡主。虽是醉酒，却比昨日那般吓人嘴脸顺眼多了。你最好直接说了官兵下落，我说他受不了别人跟他讨价还价。是。刘大人，实不相瞒，那些押船的官兵在东郊的凌云港，人都已经绑起来了，你去收拾便是。那唐家产业，你去处置便是。多谢刘大人。喜怒无常，饮酒无度，传闻中的云台中人不该如此。郡主，所以说，这个劫银案大费周章，绕了这么一大圈，还是为了唐家的产业。哎，你这招草蛇灰线玩得好啊！那你可想多了，他不过就是随机应变，顺势而为，找咬得痛的地方下口罢了。哎，莫爷此言差矣。想必云兄早在跟唐啸对赌之前就想好了对策，只有这样连番打击，再加上官府之力，才有今天的局面。你还说，你就不怕他下回胆子更大？反正唐啸千不该万不该啊，就是不该与云兄作对。怪就怪，他不该与那凌渊有染。不过算了，都过去了。眼下重要的呢，是你要想一套说辞，委婉的说辞。怎么说，那唐啸也是商会成员。你作为会长，就这么明目张胆的和莫野吞并唐家产业，只怕会招人非议呀。尝尝我新做的荷叶茶，花了冬瓜糖进去。好喝，甜而不腻，润而不燥。二位尝尝。我有。他哪里喝得下呀？来，我喝。谢谢柯姑娘。哎呦，刚才二位的提议，你可想好对策了？这你不用担心，想必二位心里早就有万全之策。你只需与莫言按我的戏本演上一场即可。好喝，甜，腻得慌。说，曹兵兵至一标多少人啊32人，齐了。那便是结案了。刚才就醒了。既然听过我的名号，那便如实招来。想来，我还可以给你们找条活路。刘大人，想知道什么？当日案发时的时情。那天大概是子时左右，江上突然起了一片大雾，白茫茫的一片。我也是后来才知道那是毒，不是雾。前船的几个弟兄陆续倒下。当我们醒来的时候，官爷早就不知去向。我们不敢回去复命，只好带上贡布投了海沟。可万万没想到，他们收了投名状，又出卖了我们。可还记得那雾气的味道？甜嗖嗖的，
还带着一股子腥气，什么腥气？好像是鱼腥味儿。叔，你知道？应是临渊的龙鳞香。这迷烟横江，可真是大手笔啊！各位商会同仁，想必啊，最近大家也有所耳闻，唐家的赌坊卷入是非，唐啸经此变故，下落不明，其名下的财产也被官府查封了。唐家好歹上上下下10几间赌坊，若是解封以后没有银子撑着，怕是就此就闲置了。正好这几日，莫老板多次提议，想要接手此生意。诸位，想必大家也都知道了，我广汇庄刚结了官司，故而现金不足。今日我来呢，就是想与诸位商讨，谁愿意出资，与我一同盘下唐家的产业。这个事儿肯定不能干呀，可不嘛，亏本嘛。这个不行啊！诸位要是不愿意担这个风险呢，也行，那就借钱于我，安心吃利息便是了。这唐啸卷入了劫银大案，才被府衙查封了家产。至于什么时候才能被解封，都还说不准呢。是啊，哎，你不知道啊，到现在一点风声都没有。是啊，这南都府衙又不是他抹不翻开的。莫老板，我有一事不明，想向莫老板当面请教。我斗胆问一句：府衙查封唐家一事，是否已经有了回旋的余地？我刚才也说了，诸位只是借钱于我，至于唐家的产业线下如何，诸位无需挂虑。哎，这笔产业姓唐还是姓莫，对南都府衙来说并无区别。但是对我等来说，若是一直不能解封，我们不但吃不到利，恐怕连本儿都收不回来啊！是不是这个理儿啊？就是啊，对呀。云东家，他们商量的这些事儿，你也知道。别着急，接着往下听。这自古以来，民不与官争利，莫爷莫怪我们太过谨慎。这样吧，笔号念在同会之意，认捐100两。别号也认捐，80两。我的80两，50两，50两，哎，30两，捐50两。我捐50两。王老板，哎，你今年挣了那么多银子，要不捐个5两10两的？捐，我捐60两。莫老板，我诚心与诸位谋好处，奈何无人信我呀！哎，莫老板说的哪里的话，虽少，不也是实实在在的银票吗？莫老板，您看这，不瞒大家，我苏某也特别喜欢此桩生意。要不是身为会长，贸然入局，会显得以权谋私，霸占同行家产。苏会长多心了，就算苏家出资认购，那也是为了收拾唐啸留下的烂摊子，此为义举啊！我等怎么会误会呢？苏会长，你愿担下这唐家赌坊，着实魄力非凡啊！是啊是啊，苏会长如今也颇有令姐的风范了。此事已了，以后我这个会长，还靠各位多撑持。啊，一定！告辞，告辞，不送。告辞啊！哎，走。莫爷，你看他们说话句句生动，不过心里把我当傻子了吧？
苏会长此番既扩充了家产，又赢了口碑，一箭双雕啊！不会他们纳过闷儿来，骂我偷奸耍滑吧？更要敬你藏巧于拙。身为商会会长，不仅要他们敬你，更要他们怕你。眼见你如今在商道上越走越稳，我看是时候可以飞书给令姐，让她能够安心在外面游山玩水。那就多谢云兄指点。我以为经营商道，一是要老成世故，二是要心怀纯善。这老成世故嘛，就是你赐予我的。不过这心怀纯善，我还是要谢谢孟兰。你呀，懂的还只是一些简单的方法手段，人还是那么善良单纯，初心未改。知我者，娘子矣。行了行了，你们两个就别在这儿刺激这傻小子了。诸多手续还要劳烦苏会长，我带着傻小子散散心。没想到你还真把唐家的产业盘下了。说，我那顿板子是不是也在你计划里边？莫言，我近日真的有点头痛，要不我先回去了。不用，前面有个热茶馆，要不咱喝杯热茶去去头痛？喝什么茶呀？要喝就喝酒啊！你请我喝回魂酒。那么着吧，要不你回去歇着，行不行？甚好。少跟我演戏啊！我怎么觉得你这借着情上报私仇呢？说，你是不是去找柳公权？啊，我找他做甚呢？就凌渊的韩服落他手上，你还不去找线索？我说过，我会帮你到底的。但眼下我的确有件更重要的事跟你说。门中之事。你小子行事越来越过火了。要不是遇到我，一味的护你至今，你现在还不知道怎么着呢。门主离开南都时，严令我时刻禀报你的一举一动。当然，关于你的我都按下为表，只是特意强调了凌渊多次介入南都商会。那门主怎么说？自从我禀报此事以来，就未再收到过门中回信。你说，会不会他早就知道了？我想了许久，今天就多与你说一些犯忌讳的话，你只需听着就好。设想当初云台初建，当朝视云台为心腹大患，一路追杀清洗，可就是在那个时候，前面几任门主也没有对身边的人隐藏真身。隐藏身份而已，有不触犯门规戒律的。你少给我装糊涂。那你再想想，如今的朝廷和云台早就关系缓和了，那为什么咱们这位门主却行事愈发的隐秘呢？万一这凌渊并非偷袭门中之术，而是有门中的人暗自传授，故意将两个门派界限模糊。你的意思是说，想要模糊界限的这个人，就是门主？我可不敢如此笃定。我只是在想，都说人在做，天在看，那万一有人做的，老天爷看不着呢？一个人如果只是隐藏暗中，无人监察监管，他行事也就愈发无所顾忌，欲求也因难以克制。你的话让我想到柳公权曾经对我说：“人虽然有善恶之别，但是聚之成群，善恶必然会混为一谈。唯有倚仗法度，
他最讨厌我们云台，就是我们云台之人始终是游离于法度之外，还自诩清高，自以为可以做到白璧无瑕。唉，罢了，皆是臆测，又有谁能辨真假？那如若是真的，你我当如何抉择？是向着流水顺势而为，还是向着鸽子终究回着？这些银子送到西山分舵去。是。阁主好。这里又没人，你这么多规矩，有点奇怪呀。读书呢？阿娘嫌我不成器啊，我自当改过自新。这些是谋略，不是一时半日能学成。你想有出息，先收收性子。阿娘倒是凡事都能忍，可我这性子要再往回收。敢对寇家阳奉阴违的人，就不准南宫放一人。袁杰，怎么说不得了？他南宫放蚕食寇家半壁江山，阿娘对这外人都坐视不管，却时刻防着自己儿子，还将阿姐亲手送到南宫放身边。你是不是很想继承阁主之位？好啊，只要你进得了我身，我就会让位给你。心不定，神不静。就算你出招再快，也如同虚设。你知不知道，你姐姐是为寇家忍辱负重，而你呢，枉费我花了这么多心血。若心血放在你姐姐身上，她能强过你100倍。多谢阿娘栽培。随我来。等等，你亲自将这些赏银送到西山分舵。你以后安心做好我吩咐你的每一件事情，哪怕这些事微不足道，待磨好了心性，少主印信，我会还你的。孩儿遵命。去吧。你看着点，少主，确保万无一失。是。撤！阁主向来严苛，您莫放在心上。这些年属下跟随阁主身边，知道他最看重的还是少主您啊。若真是器重我，又怎会让我在南宫放面前威严扫地？阁主也是为了顾全大局啊。大局？100年来凌渊杀伐决断，到他手里事事投鼠忌器。我单枪匹马入南都，兵不血刃就干掉了叶萧，卸了南宫放左膀右臂，他竟半点不认。寇莲姨出去几年做了什么，竟能得他赏识？我记得没错的话，你跟阁主已经有10余年了吧？
算起来，17年了。如此，当年你应是亲眼见过南宫放前来投效。我听说他的投名状是击溃云台盘踞南都的势力，就是击垮文聪。不错，当时阁主也以为他信口开河，怎料他竟把事情给办成了。少主，您为何突然提起这些陈年往事啊？没什么，只是突然觉得这几年我陪阿娘太少，我这亲儿子还不如你们这些亲卫贴心。少主您，时辰不早了，上路吧。阁主对我们也好，都是以心换心，说到底，还是血浓于水。以心换心嘛。那便让阿娘也疼一疼吧。撤！不成想大小姐在外游历数年，英武之气尤胜从前，现如今又平添了几分妩媚。南宫先生不吝赞美，莫是还惦着当年的婚约？不敢不敢，在下只是有感而发而已。想想当年年轻气盛，竟不知天高地厚，想高攀大小姐您。现在想想也着实可笑。如今既要并肩联手，你我不妨把话说开，以免彼此心中还有介怀。大小姐您放心，在下虽不才，但有一点好，那便是不念过去，只盼将来。如此甚好。南宫先生此番亲赴南都，不知作何打算？4个字：丝绸皇商。你要对付苏家？不仅要对付苏家，还要对付莫不凡与他的广惠庄。当然，还有一位，不用我说，大小姐您也该心知肚明。若是在扬州，你自然是呼风唤雨；可如今的南都，云台和苏家相互撑持，拿下他们并非易事。除非南宫先生的棋已经布好了。是，也不是。看着点儿，去。走吧。云东家，云东家。你这酒还没醒呢。水鬼结阴案已经完结了，这桩结阴的真相与你并无价值。你我约定的3个交易，已完成了2个。现在，说说第3个吧。此案既然已经完结，那我与大人而言，已无利用价值。为何你还愿意跟我进行第3桩交易？你要什么，最好直言相告，莫要得寸进尺试探我。
大人怕是也是心中疑惑。凌渊与云台之间的争斗只存在于江湖，而我身为云台中人，不惜借助官府之力，也要对付凌渊，实在是有违常理。此言不差，因此这第3桩交易，我才想问个清楚。尝尝。骆家庄，六大人见多识广，对于15年前浙东沿海的骆家庄血案，一定有所耳闻吧？15年前的案子，你仅凭一人之力查到这步，实属不易。我虽听过这桩血案的始末，却万万没想到这其中还有凌渊作祟。难怪你铤而走险，竟然向我这内卫求助。哼！但我也不曾想，你本是我册上的嫌犯，我却与你接连达成2桩协议，此时还与你对坐喝酒。哼！虽然我已破进了云台门规，但云台之志，我从未动摇。我只是感叹你有大才，不能为朝廷所用，着实可惜。可你曾想过，若大仇得报，日后你当如何？管他的，人生得意须尽欢。但愿长醉，不愿醒。自古圣贤皆寂寞。会须一饮300杯。哼！来。罢了，正如大人所言，今后该何去何从，我真的没想过，就不给朝堂添麻烦了。无妨，来日方长。哎，你又来。云香，你这第3桩交易，我接了。云香，谢过大人。既是交易，你还未听我的条件。大人但说无妨。我替你彻查骆家庄灭族案，你欠下我一个人情。有朝一日，若我有求于你，不论何时，哪怕令你付出惨重代价，你都不可推脱。江湖中人，其言必信，其行必果，以诺必诚。若他日大人有所求，云香定当万死不辞。好，明日我便启程前往浙东。不过当下，你先随我去另一个地方。
若我没有猜错的话，可是那府衙地牢啊。可有你不曾料到的事啊！走吧。快来人！老实点儿，别动！给我按住！别动！老实点儿！大人，我们按您的吩咐，严加看管，片刻都未松绑。可方才小的来给他送饭，谁成想这疯女人竟咬断了舌头。找大夫来缝合伤口止血，无论如何，把命保住。是。这个局面，你可曾料到？无妨，活着就行。大人，您说这些日子，郡主可曾对咱们起过疑心？以郡主的聪明才智，怕是早有察觉。父王毕竟是他的亲生父亲，此事谁也躲不过，也逃不过。大人，您这次出行是为了避开父王，还是真的帮云香查案呢？浙东之行我一人即可，正好能引走父王的眼线。你即刻返回南都，该如何探查，不用我教你了吧？大人放心，卑职心中有数。这。姐，再来一圈，再来一圈。不是，人家都睡了，就你精神。我告诉你啊，最后一圈啊，大哥。嗯。姐，姐。哎，小点声，小点声。好，哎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都睡啦？睡了，真不容易。你手怎么了？哦，这个之前几个小家伙吵起来了，我去劝架，还给我咬了。你看啊，这牙还没长齐呢，这都是活口。这些小家伙没轻没重的，我给你擦药。不用，我这皮糙肉厚的，不碍事儿。不行，必须要擦药。天虎，我这突然有人照顾，还有些不自在。天虎，我。啊！怎么着？这是有伤心事儿，跟我说说，让我也开心开心。伤心事儿？我近期顺风顺水，大事将成。是吗？可我怎么听说，舒雅都不要你了？怎么几日不见，金兄你变得跟个妇人似的？啊，快说说，到底怎么回事？要我看啊，人家舒丫头嘴上不说，可心里已经对你死心塌地了。你是不是做了什么缺德的事儿，
惹恼人家了？啊？哎，快说！我告诉你，别人我不管啊。那鼠丫头与我兄弟一般，你俩这样我可看不了啊。若那个兄弟伤了你的心，我认准的人伤我，我认。鼠丫头这回若真的伤了你，必是事出有因。别的不说，就说前段时间护生司斗唐啸，哪回他不是拿命帮你？你不能总想着他现在怎么对不住你。我跟你讲，江湖上虚虚晃晃的人很多，没有几个能过命的。要不这样，他在哪儿？我给他找来。你俩有什么梁子，当面解开。你别老说我行吗？你看看你自己，进一步退两步的，啰啰嗦嗦。哼。哎，是啊。我问你啊，这世间可有真心真情？啥？你看啊。最开始呢，金兄是因为欠了我一点小赌债，我就设计将你留下，护我周全，咱们是按日结工钱。但事到如今，你欠我的债，应该早已还清了吧？哼，你知道就好，半月前便还清。那我就不解了，你金兄在江湖上是有了名的独来独往了，为何如今赌债已经清了，还留下来不走啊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先问你的，一个问题换一个问题，亏本的生意我可不做。这鸡山堂还没安顿好，我一时脱不开身。就没有点别的吗？别，怎么还是你问啊？该你回答我问题了。我问的还是刚才的那个问题，你先回答完，我们再说另一个问题。江湖上刀尖舔血，竟遇到些鸟人，我与他们只是有事说事儿，能说半句绝不说一句。这日子久了，便甚是无趣。但来南都之后啊，这遇到的人和事儿，还都挺有意思。这一有意思啊，便不想过得像以前有今天没明天的。以前一闭眼想的就是又活了一天，转了，明天是死是活，老天爷说了算。现在一闭眼，想的是这个人，那个人。都挺好玩的，说实话，我也在想，是不是该换个活法，不需要等到下辈子。别人我不知道。至少金兄留在我身边，想必一定是有利可图吧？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还不承认？姓云的，老子觉得你有点意思，高看你一眼，把你当朋友。别给脸不要脸。金大侠饶命啊！日后还有要事要严请你出手呢。想都别想。我知道你一定会帮我的。谢过金大侠。
世间所情最炽盛，亦曰爱，亦曰恨。爱，迷人也；恨，乱人心。众情交织，则二我闭塞。心中便再难有天下之大。你这是喝了多少？山长几千重山，北山南总是风。人已远树须看火马，他深山不见踪。春雨冥冥在你和我的心中。紧锁梁山心门，额头有天皱纹。那时心急如焚，怕风吹散缘分。人总和合纷纷，一生一次转身。从此这扇心门，再不许人过问。一道残阳铺水中，半江瑟瑟半江红。可怜9月初3夜露，似珍珠也似弓。大雨滂沱在你和我的心中。紧锁梁山心门，额头有天皱纹。那时心急如焚，怕风吹散缘分。人总和合纷纷，分不清的回忆最回忆。越是情深，越是造化弄人。强风吹动几万里，扬鞭策马征战地。高楼当此夜，只听得见叹息。紧锁梁山心门，额头有天皱纹。那时心急如焚，怕风吹散缘分。人总和纷纷，留下2句诗意最诗意。越是情深，越是越陷，越深。